揭秘和田玉山流水，你还被蒙在鼓里吗？10个翡翠爱好者，就9个关注翡翠玉石论坛。很多消费者在日常购买和田玉的时候，面对商家出口就暴露了自己不懂玉的本质，给了很多奸商以可乘之机。比如在谈到山流水和资料的时候，和田玉资料的本质是什么？其实就是鹅卵石玉。鹅卵石，你见过吗？想想它是白玉做的，但是不要忘记它的形状。鹅卵石值得都是河道里形成的石头，所以我们可知鹅卵石玉也是和水流搬运作用有关的玉料，一般都在河流的中下游河道。为什么不说上游？因为上游可能比较短嘛，这种作用力不够明显，还没完全形成。你要知道，任何鹅卵石一开始都不是鹅蛋感觉的，它们都是从山上的山体上掉落剥落的石头，然后经过冰川搬运等各种作用，最后进入大江大河的上游，开始蜕变为鹅卵石的过程。把鹅卵石换成玉石，你就明白了。山流水是啥？请你想象一下一座巍峨的高山，有山谷，怪石嶙峋，有几条细水从山上流入山涧，有的甚至是小瀑布。在这谷底河崖下，有很多的碎石，经过长期的水流冲刷拍打，原本锋利的石岩变成了圆滑的样子。山流水名称由彩玉和卓玉一人命名，是一个很富有诗意的名称，即指原生玉矿石经风化崩落，并经洪水冲刷搬运至河流中上游的玉石。山流水的特点是玉石的棱角稍有磨圆，地质学称为次棱角状，距原生矿较近，表面较光滑。山流水原料中有一部分又称为戈壁料，是玉石在戈壁滩上经千百万年的风吹雨打风化形成的，表面凹凸不平却油亮光润，也是很奇异又有特色的玉石原料。山流水料一般出现在河流上游，矿床属残基、坡基、宏基型或冰川堆积型。这类玉材距原生矿近，虽受自然剥蚀及泥石流、雨水和冰川的充实搬运，但自然加工的程度有限，尚未完全变成紫玉，所以新疆玉料商人平时戏称它是紫玉的妈妈。第一点，外形分析。山流水料无尖锐的棱角状态，通常情况下表面比较光滑，会带有类似沙滩般的水波纹面，它的块度稍大，常见的形状是片状。第二点，质地分析。山流水料的质地比较细腻、紧密。第三点，颜色分析。较白，也有其他色泽。很多爱玉的人都知道和田玉龙喀什河产籽料以其温润细腻、蜜膏色白，各种卵形的形态价值不菲而著名。各种矿物质元素将深埋河床的玉石浸染上万年，更甚数万年之久，使之穿上了各种色泽的衣服，让原本美丽的石头更加魅力无限。精美绝伦的大字馈赠，倾国倾城，无以复加。玉龙喀什河从河部公路0公里起算，和田至布雅公路全长300多公里处，有一个民族村庄，也是我国新疆最南端的一个小村庄，叫哈朗圭塔格，汉译为黑山，即我们常说的黑山村。汉尼拉可河在此与玉龙喀什河相会，而玉龙喀什河从此再往上就是无玉可产，而玉河下的玉石真正的来源来自这条叫汉尼拉可河的河流。在两河相交之处，玉河往上无玉，而盛产黄金；汉河往上无金可寻，却盛产玉石。神奇的大自然铸造了玉龙喀什河，流经淌玉的生命之河，为之讴歌，感叹不已。从黑山村沿汉尼拉可河上行，崇山峻岭多险滩，小路崎岖多深渊，从前都靠毛驴驮人驮物，行走其间险象环生，而今人们借助现代工具，硬生生在悬崖峭壁上开辟一条能行驶摩托或拖拉之类的交通工具的道路，行至河源穷尽，海拔6000米左右的高原雪域，汹涌的汉河却变得温顺无比，千里冰雪覆盖了整个四野，和田玉石的矿脉隐藏其间，无踪可寻。山流水这个名字其实极富诗意，谁也不曾想到它是用来形容一块和田玉的，更不会想到山流水一名其实正是出自于一个名叫流水村的古老村落。流水村盛产和田玉山流水的村子，
隶属于田县阿羌乡，背靠昆仑山，是所有当地采玉人从玉矿下来的唯一出山口，当然也是最好走的出山口。过去这里村民不超过100户，不到300人，村民们主要靠放牧与挖玉为生，世世代代遗世独立，仿若桃源。据说流水村因河流上游所产半山料半籽料的4棱角状的山流水，一般而言，山流水料块头体积大于籽料，而品质高于山料玉石而得名。又说历代输送到中原及皇城的和田玉山流水料都取自流水村。明以后至清末明初，和田玉渐次从皇室降至民间，京玉石行业流行用山流水做玉等子，于是成为玉石商贾集中买入的玉料，以致流水村山流水几乎不见踪影。湍急奔涌的河水裹挟着崩落的山石飞流而下，因地质状况滚落入河流的和田山料，从源头开始水磨石状，在河流至流水村的大拐弯处搁浅，枯水期露出水面，便是山流水了。俄料山流水、俄罗斯玉山流水料，我们都知道和田玉分为广义与狭义，那么俄罗斯玉也就包含在了广义和田玉里的范围内。大约在2003年出现了一种白灰皮俄玉山流水，大部分为中小型单块体，主要特征为玉料绝对大多数质地中间比较细密，外边风化的较松疏，而且大部分外表有白石灰皮，刮去死姜皮后，很多皮下有一层真红皮或黄红皮，介于白肉与石灰皮之间。俄罗斯玉山流水料形状往往像山料，但周身许多地方经过若干年的自然风化、太阳辐射、时间洗礼，形成了一部分天然红色、褐色或黑色的天然皮壳。这种原料一直以来数量比较多，估计矿存相对要丰富一些，并且一眼即可判定为俄罗斯山流水。目前在市场上打着和田玉山流水料的，基本都是俄白玉山流水，主要特征是有部分地方有天然的红皮或黑色皮壳，而用青海昆仑玉或比较好的俄罗斯山料，包括巴沙料等白玉山料仿制的山流水比较多，通常都是做出成品以后进行售卖。然而山流水料是没法像籽料一样留皮毛孔，所以在售卖的时候对小白的杀伤力还是很大。